我觉得解决打呼的问题，全家都解决了。欢迎收看好好生活，一起健康。有没有遇过有人很会打呼？我爸，出卖爸爸。不是啊，耳塞是一定要的。要把老公、爸爸都卖了。没有打呼就是能交不到女朋友。没有，我要帮女朋友准备耳塞就好了。你不能把嘴巴堵住啊。哎，你讲得好，有一种东西是可以把嘴巴闭起来的。红香蕉的。这是杀人犯法。贴一个胶带，不然你就没得呼吸了。上面塞住，下面又被封住。感觉蛮欠打的。还有第三个方法是舌头吐很长，你可以尽量伸长，如果可以碰到下巴跟鼻子最好。你现在在玩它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真的。